自从上次发了那开箱视频之后，有很多人问我这个耳机插孔是做什么用的，上次没有讲，这次我给大家补上这段视频。其实这个耳机插孔是一个很简单的这个耳机延长线而已，有开关的耳机延长线啊，在这个位置有一个开关。灯光不太好，给大家看一看啊，这里这个位置有个开关，你看我每次按这个开关的时候，它是控制这个音乐播放的暂停和启动。我每按一下键，这是一个简单的这个手机声音的这个控制按键，播放声音和暂停的按键而已。这根线呢从这里面穿出来，在这里，看这个位置有一个耳机插孔。意思就是让你从这里可以再插一副耳机，接到这个外界声音吧，就这么一个很简单、很 easy 的功能。